各位牧长，各位来宾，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啊，非常非常的高兴，今天终于能够大家聚在一起啊，已经好久没有聚在一起了啊，能够看到各个的很多的熟悉的面孔啊，感谢主，非常高兴看到大家也健康，也真的是非常的感谢啊。那我们今天也非常的特别，因为我们有用透过 YouTube 有直播。所以能够让很多的弟兄姐妹们，很多的来宾，很多的贵宾很多的牧长们都能够在不同的地方，甚至于还有在吉尔吉斯我们的洪牧师，还有 Dr. Eastwood 的夫妇还有台湾我们的林慧君牧师，还有很多很多的同工们还有很多的教会不同，不管是在纽泽西还是在Chicago。还是在Florida、Las Vegas 甚至于很多不同的地方都能够今天跟我们聚集在一起，所以非常的感谢我们今天能够大家一起为这个中亚儿童教育事工一起来关心。我们欢迎大家 ，Welcome everybody. We thank you for attending, and we really really appreciate it. 所以我们其实。普世丰盛生命中心真的是非常的受有神的这祝福，因为那么多年前上帝透过杨家上长老还有 CASA 的这些同工们在这个已经创立的这些基督教的这些学校还有孤儿院在吉尔吉斯我本人也去过了两次，真的是非常的受感动。那能够看到今天上帝把这个火炬这个 torch 能够来 pass on to 这个 GLEC 跟 CASA 的一起的配搭，让我们能够继续的跑前面的这个道路上帝继续的在这边关心，透过很多的弟兄姐妹们为了这个事工来关心我们，非常的感谢。那我们呢今天真的是就是一起来关心，一起来思考，一起真的是来领受上帝来跟我们一起说话，让我们能够希望神能够感动每一位。我们现在我们开始的时候，我们要有一些小朋友在吉尔吉斯那边为我们带来一些比较happy 比较他们的敬拜赞美，让我们来分享，一起来分享好吗？谢谢。
Спасибо, Бог, что ты со мной, за каждый новый день земной, за все, что в этом мире так люблю я. За шум листвы, за дождь и снег, минут неумолимый бег, за свет в моем окошке. Наш Господь,
要改变他们的信仰非常困难，所以我神就跟我说，你要带回教的孩子认识主。像我信主的，就是我进了基督教学校，所以要孩子认识主就是开学校。我第一次要开学校，我就到托马市的教育局去，那教育局局长他说，你就是踩过我的尸体也不可能。但就在2000年，神却借着杨家善长老在吉尔吉斯坦拿到了第一张基督教学校的营业执照，这是中亚地区核准的第一张基督教学校证书，也是整个穆斯林国家核准的第一张证书。这是神奇妙的作为。开办基督教学校是穆斯林福音事工的第一步。为了建立更多基督教学校，杨家善长老在2001年向政府申请成立一个基督教机构慈善基督基金会，神也动工成就了这一申请。现在整个吉尔吉斯已经有5间由基金会所建立并管理的全日制学校，招收小学到高中的学生。基金会还开办凯明残障学校，在西部偏远的卡拉巴尔塔还有一所孤儿院，让那些失去亲人的孤儿们拥有一个充满耶稣基督爱的家园。10几年来，除了开设正常的中小学课程外，每个学校都有派驻的校牧，坚持每天组织学生晨更以及教师每天课前的灵修。虽然教师学生中绝大多数是穆斯林，但是随着每天的晨更灵修，基督教信仰已经潜移默化地影响着他们。作为基督教学校，每周安排圣经课程的教导成为这些学校的特色，这在信仰自由的美国来说都非常困难，何况是在吉尔吉斯这个穆斯林国家。这真是神奇妙的作为。I teach Bible here from 5th grade till 11th grade. Usually we are studying life of Christ and how we can approach and how we can use the lifestyle of Christ in kids' lives. We have some students, especially through this school, because they don't have another chance to hear gospel. They open their hearts and now they attend the churches.The school is really good and the school is really influenced my life. I believe in God in that school. You know that in the school we are developing not only the knowledge we receive from the subject, but you know we are also developing our spiritual life. With the help of the school, I became more close to God. He likes worship God. Well, I feel tired time to time, but when I feel weak, I start worship to God and ask God to help. I was studying at a Christian school in Karabaltai from 1st grade to 11th grade. I graduated that school. I started to go to ISA. I changed through Mr. Young's ministry. I became a believer 2010. It was January. I observed my life when I need to go to the school.
that God opened school through Mr. Young. My parents, they were non-believers, but they sent me because it was free school. I had to go to university. Mr. Young opened AUCA. When I need to find a job, through Mr. Young, one organization from Taiwan, they opened an organization here, and I found a job. Three big things in my life, what God made it through Mr. Young. Just Mr. Young answered for God's call, and now you can see how many lives change. I think it's not on like hundreds, I think it's 1,000 lives change. That's my example, but I think if you go to every school, you will find, I think, the same example. 但最近两年，随着杨家善长老生病回天家，由于资金短缺，基督教学校的运营出现了严重的困难，老师和家长们都很担心学校被关闭。В школе в этой работаю 8 лет. In the school I've been working for 8 years. Школа очень хорошая. This is the place where I, for the first time in my life, heard about Jesus. We have 294 students. So now we are praying that the school would keep going and keep working, and the children could come here and learn and study, because our parents are a little bit worried about the future of the school, because there is no school like this. In all of our region, this is only one Christian school. 丰盛生命中心在2017年正式承接吉尔吉斯坦的新亚国际大学以后，在这两年当中已经差派了有一位宣教士以及另一个宣教士的家庭前往协助，并且有各种不同的新的事工以及许多的短宣和访宣，见证了神的恩典和神的作为。现在神又将穆斯林国家的这几所基督教学校摆在我们面前，我们面对的将是超过1200多位的中小学生和他们的家庭。这些孩子们来到学校，每一天读圣经，认识耶稣，有的还不敢接受，但是就在神的话语里面成长。你想，这会不会对他的一生是很大的影响呢？我相信，我们没有一个人愿意看到这七间学校因为经营有困难，杨家善长老回天家就被关闭吗？不可能。所以我们普世丰盛生命中心承担了这一个邀请，让这个学校能继续的开展下去。十年树木，百年树人，教育的影响力是深远的。我们在这里办基督教学校，是把福音的种子撒在学生的心里，我们盼望他们能够认识神。这对生活在穆斯林国家的孩子们来说，基督教学校是他们唯一能够长期接触福音的途径。弟兄姐妹们，我们在此诚挚地邀请你，我们一起来与神同工，将穆斯林国家基督教学校的事工继续下去吧。亲爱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我是杨长老和杨妈妈的大女儿 Sarah Hugh Young， 也是 CASA 董事会的秘书。我代表 CASA 董事会感谢您的支持。2016年，在我父亲去世之前，他请周牧师和 GLEC 管理 CASA。我们非常感谢周牧师和 GLEC 同意照顾 CASA。 我从我父母的生活中学到最大的教训是，相信我一切所有的都属于主，而且需要用来服侍上帝的工作和祝福别人。我父母的一切都用来侍奉上帝和其他别人。2020年6月27日，上帝带我92岁的妈妈上天堂。我妈妈是我们家的祷告英雄。我妈妈每周四有进食的习惯，她为这个事工、朋友和
家人祈祷，一直到他去世的一周，医生说他得了白血病，五天后他去了天堂，上帝饶了他的痛苦。在他离开之前，他看到了天堂的景象，很多人在等着他，包括我的父亲。然后他看到耶稣和天使等着带走他。他问我他是否可以走，我告诉他去享受天堂，有一天我会在天堂见到你爸爸和小弟。我妈妈带着和平、喜乐和笑容到了天堂。兄弟姐妹们，过去的三年里，在 GLEC 带领下， IUCA 大学有很大的进步。我知道 GLEC 也会好好照顾 CASA 所有的学校和孤儿院。不过 GLEC 需要我们大家继续帮助和支持。我想如果我们大家努力支持神的工作，上帝可以满足所有的需要。我们非常感谢您的爱和支持，我们求上帝保护和祝福您，谢谢大家。各位在现场和线上的弟兄姐妹们平安。诗篇第一篇第三节说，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经文指出了人选择了正确的道路，且接受正确的引导，将如一棵树显现人生一生的果效。十年树木，百年树人，这句话也点出教育是长期的投资，提醒我们要把握现今的机会参与其中。因为教育涵盖了学生、老师、教学环境、课程和教育整个过程，这个体系的运作需要各种条件的配合和付出，今日的付出才能看到明日的成果。儿童教育是人生学习的起步，因为这涵盖了小学到高中超过十年的养成教育，也是人生基础建设的根本，所以这个阶段是基础，更是关键。就如诗篇所描绘的图画，在儿童学习的过程中，提供儿童属灵生命的教育，在属灵生命的教导过程，也会带来心意更新而变化的成长，使他们的将来就如诗篇第一篇第三节所说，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我们确信他们的一生会走在神的旨意当中，也能够克服环境所带来的困难和挑战，这是我们对于儿童事工的愿景，把儿童教育事工扎根在资源缺乏的偏乡地区，是我们所领受的使命。来自天山的呼声，是的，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是在天山北路吉尔吉斯这个国家的儿童教育事工。吉尔吉斯是前苏联共和国之一，是一个穆斯林国家，这个国家重视教育，但因为政治不稳定以及经济环境困难，并不是每一个儿童在成长过程都能得到足够资源的提供，而得到适当的教育机会和水准。二十多年前，神把杨家善 长老带到这个国家，当时苏联刚刚解体不久，国家整体环境更加严峻和困难，
在短宣过程当中，神开了杨长老的眼睛，看到当地儿童教育的需要，神也托付给他这个使命，于是他全心全力的投入，包括他的时间、精神，甚至他的退休金。神借着他行奇妙的事，他申请到了在人看为不可能的基督教中小学的执照，于是一间一间的学校被设立。事工的发展目前包括了五所中小学校、一所特殊学习障碍技术学校和一个孤儿院，总共1000多名学生和200多位教职员工。这就是刚刚各位所看到学校的介绍。在这个事工的发展过程，杨家善长老从草创到建立这些学校，他招募许多和他有同样心智、愿意委身于儿童教育的教职员工，他们与杨长老配搭，使学校提供优质教育，在各地建立好的名声。这些老师也许是基督徒，也许他们不是，但他们在参与教学过程，生命先被主更新，成为神手中合用的器皿，来教育和爱这些儿童。请看。在天山北路的吉尔吉斯，有一个穆斯林世代聚居的偏僻小村子吉伯斯村。因着2009年一所学校的建立，十几年来这个保守的吉尔吉斯族村庄正慢慢地发生变化。在吉尔吉斯，抢婚传统由来已久。2007年的一场抢婚，大学毕业在首都比什凯克一所学校工作的维纳拉来到了这个偏僻又陌生的村庄。和大多数穆斯林女性一样，维纳拉顺从了这个传统。2009年，当时的托克马克市长看到托克马克恩典基督教学校美好的见证，邀请杨家善长老创办的基督教慈善基金会也在他的故乡杰伯斯村建立一所小学。尽管村里的宗教领袖们强烈反对，因建校的条件是必须每周教授圣经课程，但是神还是在当年成就了这所杰伯斯学校。作为一位有学制的女性，维纳拉在村里一直寻找改变命运的机会。那是这所学校刚刚建成，我经常参观这所学校，学校很漂亮，崭新明亮，舒适，我真的很想在这所学校工作。最后我奇妙地在这个学校找到了一份教师的工作。基督教慈善基金会是吉尔吉斯政府批准的基督教机构，管理着五所全日制学校和凯明残障学校和一所孤儿院，目前有1500多小学到高中的学生。基金会对每所学校都派有校牧、牧养老师和教导学生圣经。在传统穆斯林家庭长大的维纳拉，自进入杰伯斯学校当老师后，认识了一群属基督的人，他们用生命影响着像维纳拉这样的人。在这个特殊的学校工作，我逐渐认识了埃琳娜和我们的创始人杨长老，我学到了很多东西，获得了许多不一样的经验。我看到我被非常善良、有爱心、诚实的人包围住，我学会了如何诚实和善良。我经常听到上帝的话，得到埃琳娜鼓励的话语。我们正在改变，不仅我，还有我们全体教师也在改变。基金会的牧长们看见维纳拉生命的转变，2012年委任他为杰伯斯学校的校长。维纳拉带领教师团队，更加把耶稣基督的爱倾注在孩子们身上。我们经常听到上帝的声音，看到美好的结果。我们给孩子们良好的教养、良好的教育，他们从学校接受主灵和诚信教育，
每个星期四我们都有圣经课，他们学习圣经，这样他们才能得到良好的教育。我们的孩子非常友好、善良，很有才华，他们参加所有的活动，他们不害羞，很听话。孩子们潜移默化的改变，让那些保守的穆斯林家长们对学校的态度也发生了变化。当我开始在这所学校工作时，我注意到当时有些家长非常愤怒。我在2012年成为校长后，爱孩子使我找到了和父母、村民的共同语言，之后他们逐渐开始理解。现在他们开始支持我们的学校，他们称赞我们的学校，为我们的孩子和老师感到骄傲。2021年6月，普世丰盛生命中心正式全面承接吉尔吉斯七所基督教学校，并且着手募款修建体育馆，以满足吉尔吉斯教育部的办学要求。感谢主，杰伯斯学校在近期完成了可供孩子和村民们游玩的游乐场后，学校体育馆的建设也在规划实施当中。村民们看到这个偏僻的村子正在发生的变化，看到孩子们学习成长的环境越来越好，他们的心更加的敞开了。现在不仅是教职员工和学生，还有所有的村民都期待着体育馆的建设。他们总是说，在我们的周围，他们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好的学校。我要感谢我们的资助者，感谢他们善良的心，感谢他们关爱我们的孩子和教师。我们真的希望我们的孩子接受良好的教育，最重要的是接受属灵和品格教育，使他们了解上帝与神同住，这是我们的愿景。你好，我叫叶夫根尼。当恩典临到，校长维纳拉他的人生有了突破，他的信心跟随神开启他的眼界，神的智慧和爱临到他，在他教学过程中，他的心意更新而变化，他所带来的盼望和祝福临到了他，也延伸到这个学校的所有老师和同学，因为神在他们身边预备了这样生命的见证，也是学习的榜样。阿们。另一阶段事工的发展，当主接杨长老回天家之前，神又预备他的仆人，神呼召在美国负责募款支持这些事工的机构 CASA 的董事会主席 Butch。 一天当他独自在后院，神亲自向他说话，你过去帮助他们。 Butch 顺服了，他承担杨长老所留下这些事工的责任和事工的推展。他虽然职场退休，但他的人生下半场却是投入这七所学校的事工。在财务困难当中，他投入他的退休金，他也亲自带领过去在慈长的伙伴们前往，为学校盖餐厅和整修设施等。他为我们这些参与在其中的这些同工们立下了一个好管家的榜样。在他积极的推动下，几所学校所需的室内运动场逐渐完成。从第一所学校的室内运动场的运作和发展，同工们看到借室内运动场所发展出来的外展活动，不仅让社区的年轻人在此聚集运动和联谊，进一步也有了团契和主日聚会。这些活动得到家长们的鼓励和支持，因为他们看到年轻人生命的改变。请看，你好，我叫叶夫根尼。
我今年37岁，我爱主。我通过我的教练阿玉普认识了基督教，他是东干人，也是一名运动员，我和他一起练习武术。他是穆斯林，但他相信耶稣基督。他为我们祷告，并经常讲述上帝在他生命中所做的一切。我们看到了他的变化，然后我们中的一些人也相信了耶稣基督。我的整个生活开始改变，上帝也把将人们带到他面前的计划放在我的心里。我们开始一起训练人们，把他们带到上帝面前。一段时间之后，我不得不前往俄罗斯。当我在那里时，我非常渴望去到吉尔吉斯斯坦。我甚至不知道吉尔吉斯建造了一个大型体育馆。在这之后，我回来了。上帝把我带到了这个地方，我现在已经在这里工作了17年。一开始，我不知道从哪里着手。我有很多问题，怎么做？如何去做？我走进健身房并开始祷告。你知道，当我开始祷告时，神就把服侍孩子们的渴望放在我心里。他向我展示了如何开始这样做。因为很多人没有机会在家看动画片，我们从邀请孩子们玩游戏和看动画片开始。我们通过基督教动画片传福音，并通过游戏建立关系。我们就是这样开始的。事工开始发展，来的人越来越多。从一开始，我们就一直在谈论上帝的爱。然后上帝赐予了我带领俱乐部的心，并带来了志愿者，他们腾出时间来帮助我们。我们有很多俱乐部，例如霹雳舞和其他类型的舞蹈、绘画、手工艺。我们还有很多体育活动以及英语课程，孩子们可以在那里认识耶稣基督。一段时间之后，上帝将开启一个新的主日事工的意向放在我们心里，借此向儿童、青少年和年轻人传授福音。现在这里汇聚了很多不同的团体，我们每周日都有儿童和青少年事工。目前大约有70到100名儿童和青少年来到我们这里，父母们也从他们的孩子那里得到影响。他们中的许多人已经接受了基督，并作为志愿者与我们一起工作。我们的主要目标不仅是向儿童和年轻人介绍耶稣基督，或向他们讲述关于上帝的故事，我们也希望他们与上帝建立亲密的个人关系，相信上帝，并成为他的追随者。今天我想给大家讲一个触动我的心和许多人心的女孩的故事。有一天，一位12岁左右的女孩来拜访我们的聚会和事工，她是被朋友邀请来的。当她来找我们时，她在生活中遇到了很多困难，特别是与她的家人。她有了想要离开这个世界的念头，甚至想过自杀。但他只有12岁，当他来到我们这里时，他感受到了上帝的爱，上帝的平安，上帝的喜乐。他看到了这里的人，他看到我们不同，所以他想和我们在一起。之后，他接受了耶稣基督。他信主之后，所有那些消极的想法和邪恶都离开了他。他成为了一名志愿者，他开始帮助我们服侍其他人，并在俱乐部工作。现在，他和我们一起，在一个团队中服侍。他努力工作，侍奉上帝并荣耀他。上帝保守他有一个家庭，他有一个丈夫，他们最近刚刚有了一个女儿。他们是一个蒙福的家庭，并且致力于服侍上帝。这就是他的故事。我想告诉你，魔鬼想要摧毁一切，但神的计划是拯救人。我很高兴成为上帝计划的一部分。像这个女孩这样的故事有很多。现在来到我们这里的孩子，没有对生命的渴望，他们被魔鬼破碎和压制，但上帝可以改变他们。我们有帮助人们改变的事工，我们希望他们被改变、被拯救，并来到上帝面前。请为我们和我们的事工祷告。现在我们生活在一个伊斯兰教越来越强大的国家，所以很多孩子不被允许加入我们的事工，即使他们愿意这样做。也为那些来到我们这里，但是灵里、心里生病的人祷告，为那些被虐待的人祷告。现在这里有很多这样的人，我们建立我们的事工，就是为了人们可以得到医治、得救、得到帮助并得到释放。我还要感谢所有为我们祷告的人和所有奉献的人，让我们继续一起这样做吧。因为我们是为主做，为神的国度而做，我们这样做，神的国度就会在世界上扩展，更多的人就会进入神的国。让我们一起携手做神的工作并荣耀他。愿主祝福你和你的需要。
神在每一个学校预备了属灵的导师，也得到一批年轻人，在学校在室内运动场是这群年轻人服侍和操练的机会，以生命影响生命，这是我们相信的果效。把船开到水深之处，这是主耶稣对普世丰盛生命中心的呼召。如今普世丰盛生命中心成为 CASA 在中亚儿童教育事工的宣教伙伴，我们一起配搭，将全力支持在吉尔吉斯经营这七所学校的 Mercy Foundation， 使未来每个学校的室内运动场事工更积极的统筹规划和推展。室内运动场就是 gym， 除了让各个学校的学生有更多的活动空间，也将设计更多外展活动，使室内运动场成为社区青年活动中心，更可以开放成为社区中心，举行社区性质的各种聚会活动，这也是学校所在的社区所欠缺的资源之一。目前学校有优秀的教职员，将继续忠心教导这些学生，使他们的学识和品格可以均衡发展。但今天借着这个各个学校室内运动场的外展活动，也将是学生们学习服侍邻舍的操练机会，这就是实践中学习的教育方式之一。所以未来儿童教育事工的发展路线将从学校学习中心发展至社区中心，新的策略会带给儿童教育事工新的格局，这就是新的契机，可以打开学生的眼界，也带来新的学习环境和方式。这策略所造福的层面将会在学生身上，进而到他们的家庭，再到他们的社区当中。信、望、爱是这些学校的核心价值，学校因此信念建立，未来也将以此信念继续永续经营。阿们。请看。记得刚认识杨家善长老夫妇时，我是一家公司的高级主管，信主没多久，我唯一的女儿纳斯提亚因有很严重的天蝎性糖尿病，常常会昏迷。有一天纳斯提娃又昏迷住院，医师都说可能医不好了，我很焦急，就请杨长老去医院为女儿祷告。杨长老来了，祷告完了，他告诉我要天天读经祷告，也要到教会聚会，要靠主的圣，只有神能救他女儿。在女儿病危时，杨长老彻夜为她祷告，后来纳斯提娃醒过来了，连医师都觉得很不可思议，感谢神救了我女儿，所以我愿意放下所有一切，进入到慈善基督基金会来服侍。This is not easy to see teachers for our school and对我们学校和我们的孤儿院来说，找到委身的老师并不容易，因为没有太多的专业的基督徒，我们需要去其他学校和其他地方邀请老师，但感谢神，无论如何，上帝一直供应我们，使我们有足够的老师在学校和孤儿院服侍，但我们还是需要基督教教师，我们也需要一些基督徒帮手，因此我们邀请您加入我们的学校和孤儿院为孩子们服务。我们用不同的方式邀请老师来我们的学校，当老师来我们学校，我们会培训他们，
因为他们需要知道我们学校的校规，我们的价值观都来自圣经，因为他们在学校教学中需要展示这些价值观。From start our schools, we had some problem with with government or with 从我们的学校开始，我们就与政府或某些部门发生了一些问题，因为他们不知道我们教什么。如果我们从圣经教导基督教真理，也许这对学生来说不是那么好，但现在他们可以看到学生们所有这些果效，因为我们尝试与他们合作，尝试帮助他们。当他们需要帮助时，我们总是第一个来帮忙的，这样可以与他们建立良好的桥梁和良好的关系。每一个有我们学校的地方，我们都与政府和市长办公室还有这个社区的人都有很好的关系。还记得有一次警察来找我，他是消防警察的警官，他说在我们的城市只有我们学校周围是安全的，没有问题。我当然告诉他，因为我们都是耶稣看顾保守。 I want to thank you for every sponsor, every donor who give to us money for this ministry. 我要感谢每一位支持者，每一位捐助者为这个事工提供奉献。我看到这是一个服侍上帝很好的机会，大家同心的支持奉献给我们这个穆斯林国家带来不同的东西。你的支持可以为这些孩子带来希望，可以为这些孩子带来上帝的爱。我们可以看到孩子们生命如何改变，现在他们有盼望，有信心，有来自上帝的爱。我诚挚地邀请你加入我们的事工，一起来服侍这个穆斯林国家的孩子们。谢谢大家。中亚儿童教育事工是穆斯林宣教的途径，唯有生命的转化才能扎根，结果影响个人、家庭、社会和国家。神已经预备这些学校和学生，也兴起同工们的投入，在这20年事工发挥果效，已经超过30,000名儿童因此得到神所应许的爱和祝福。在属灵根基的基础建设之下，生命转换的事工会让这些小孩子像每一颗成长在吉尔吉斯这个穆斯林国家的大树，发挥他们人生的果效。诚挚的邀请你，你也可以成为这个事工的一份子。我们会给他们有生命成长的机会，你愿意吗？请继续以祷告和奉献支持。目前两所学校杰博斯的运动场新建工程正进行中，伊凡卡东干村的运动场也正设计当中。这两所运动场尚需你我监会支持，更盼望你有机会到这些学校探访，你会直接参与这些活动，这种经历将是 impact 你我生命的机会。但愿当年感动和呼召杨长老和 Butch 的圣灵，再一次的呼召参与在今天中亚儿童事工教育事工的同工们，你我愿意以信心回应吗？让我们有机会参与在中亚的儿童教育事工当中，与神同工。让我们一起见证神的荣耀和作为会继续彰显在穆斯林的生命转化事工当中。阿们。接下来让我们欢迎远从 Chicago 的同工 Timothy Lin
林教授，他是 North Park University 的教授，目前他是我们事工的顾问，他在吉尔吉斯接触这些学校的师生和同工，他在美国 Chicago 接待来美进修星雅国际大学的学生，他在台湾接洽我们的主要宣教伙伴，他多年的参与以及他对事工的了解和委身，使我们的拓展得到相当大的帮助，他的动力从何而来呢？请听他的分享，让我们欢迎林教授。为什么要办教育？我是 CASA 的学术事务顾问，从杨长老办学校，那自己觉得自己是一个船长，那对教育不是那么那样的清楚，所以邀请我来加入他的事工。我可以跟你讲很多办教育的好处。我们常常听人家说，你赢得今天的学生，你会赢得为下一代。那杨长老当初要办学校的时候，他就是一个很清楚的一个很小的一个呼召，就是当初神借着基督教小中学带领了他认识耶稣，所以他要借着基督教教育把这样子的好消息带给在吉尔吉斯在中亚的穆斯林的孩子。但是我这几年的观察，事实上神借着杨长老所成就的并不是这样子而已。这个是Jebash 那个我们刚刚看到那位校长的故事，然后在这个学校的体育馆也正在新建当中。我在2018年有在有幸能够再一次的拜访这个学校，那也承受校长的接待。那我去的时候是他们刚刚放暑假，然后换句话说，他们的小朋友都回到家里面来帮忙农事，然后可是校长说有客人要来，然后你可以看到很多的小孩都回来了。那么在后面这个地方有一些老师甚至还有村民也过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那个非常 cohesive 的非常有亲和力的一个学校。我记得小时候我住在台湾，那平常农闲的时候大家跑到哪里去？跑到庙里面去聊天。那我在来美国之后喜欢开着车到处跑，然后常常到农村去 rural area， 那些老人家们或者说平常中年人，他们平常没有事的时候跑到他们的 general stores卖农具，卖那些种子的地方跑到加油站喝杯咖啡聊天什么。所以事实上这个学校在这个原本是穆斯林相当反对基督教的一个村子一个社区里面成为那样的一个中心这是那个学校的学生那之后老师也带着我们去拜访一个家庭学生的家长妈妈在这个照片里面的是学生的母亲，她是一个裁缝，那她父亲学生的父亲呢在这个村庄受雇来帮忙农事这个家庭很亲切的接待我们。当我们在村子里面走的时候，我们看到这位女的校长在一个穆斯林的社区里面有很多的村民跟她打招呼，我们可以看得到说这个学校的成就以及神在这个地方所做的一切，让这个老师这位女性在穆斯林的社会里面得到尊重，这个是相当不容易的事情。大家刚刚看到她的故事，她是因为抢婚被劫到这个村庄，然后嫁给那个村子里面，但是她又不懂得农事，不懂得什么，后来因为这个机会让她成为老师，成为校长，也让这个学校借着神的手成为穆斯林村庄的一个光。那所以我们在说我们要盖一个体育馆当然那个是教育部的规定你非得要盖不可。
那另外我们可以让这个体育馆能够成为社区的活动中心。当然我们这样讲是从功能上来说，但就我看到我所见证的是神的手在这个地方借着愿意奉献的人成为穆斯林社区里面的光。记不记得杨长老在影片里面讲到说，他在被邀请到这个村子去盖学校的时候，村子里面的穆斯林领袖非常非常的反对，但他坚持我就是要教圣经，要不然我就不来。那没想到十年之后，这个学校成为穆斯林里面光，而且那些穆斯林的 imams 那些他们的律法师送他们孩子来这里，要教圣经，要学圣经的。另外就是Ivanovka， 那正好是另外一个在盖体育馆的一个学校。这是一个东干人的社区。什么叫东干人的社区？东干人是从前从中国因为逃难到那边几百年百多年来他们就待在这个地方，是相当坚定的穆斯林，相当反对基督的信仰的。他在这边成为校长。那他跟我们讲的是他们如何运用我们所给的有限的资源让这个学校能够更好。那他特别跟我们讲说他们有一个教室的地板必须要重修，那因为在那个时候能够分配到他们学校的经费相当有限，那怎么办呢？他就邀请他们的学生的家长学生家长非常踊跃的就参与这项事工。有的人是木工有些人是水泥匠因为是在这个村子里面他们各式各样的人各式各样的才华都有，所以就借着这些家长从打地基，然后做了木工，上了油漆等等等等，来这样的做完。同样的一个同样的一个故事，同样的是一个在穆斯林的村庄里面，同样是一个非常反对基督信仰的一个社区，但是我们的校长在那个地方赢得了大家的尊重。所以大家是不是听过一句话说It takes a village to raise a child。 你要教养一个孩子，要带教育给一个孩子，是不是一家人的事情，不是一个教室的事情，而是整个社区的事情。那在这里他们在一个非常凝聚力高的一个社区里面，那么神借了这样的一个种子，这样的光，让他们见到神在他们这边所给的见证。所以大家是不是都带支票簿来了？等一下你们在上面放下数字的时候，写下数字的时候，神就在后面要加一个零，加两个零，加三个零当然不是说他会变造你们的支票，而是说不管我们奉献多少，只要我们心甘乐意的奉献，神要借着这样的奉献，神要借着这样的种子，然后在那边能够成长，能够继续的去带领他所爱的人来归向他。我们在这个学校 Ivanovka 这个学校的时候，正好一群高中毕业生要准备高考，他们的高考。那我就邀请了他们来做一些访问。那其中有一个问题，他们说最喜欢的这个学校是什么喜欢他们的牧师。为什么喜欢他们的牧师？因为他们牧师人很好，能够跟他们一起的交流。所以在这个地方，这些学生原本他们是在一个不可能信主、一个抗拒的一个社区、一个氛围里面，但是神借了这样的一个工作，然后让他们不但是这些孩子们能够听到福音、能够学习圣经，他们的父母甚至来参与学校的事工，
他们的社区能够知道神所给带啊、神带给他们的是什么。这个是办教育的意义。一开始杨长老办教育可能只是一个呼召，可能只是他个人经验，所以他也要别的孩子来信主。那么如果大家做青少年施工，如果大家做主日学施工的话，可能会说赢得这一代的年轻人，我们就赢得今后的世界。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在这个地方不光光是我们赢得了这些孩子的心，不光光是神让这些地方成为传福音的一个出口，更是在这两个穆斯林村庄里面，我们这些学校得到穆斯林百姓，得到穆斯林 population 的一个爱戴，因为神在这边做工。谢谢。很感谢主，今天我们有这么好的机会，听到我们好几位他们都是亲身去过这个地方，有很多好的经历。那每次我要替神讲话的时候，我都会用一段长的时间来问神说他有什么话要说。但是这一次神的话来得给我很慢，但是我就清楚也给我了，我就很高兴。这三个字叫做第一恩典，第二个字就是特权，第三个字是机会。那我也知道神要说什么，我相信我们每个人都能够说你是领受恩典、经历恩典、回报恩典的人，对不对？我们都有经过这三个字的经历。那恩典是无话可说的，就是上帝是这么无条件地爱我们，然后上帝爱这些穆斯林的国家，特别是这些孩子们，真是你能够看到他们那么活泼，那么笑脸，这不是他们的家庭跟社会能够给他们的。他们的离婚率非常的高，然后酗酒，然后夫妻之间吵架，孩子们得不到安宁，实在是非常可怜的一个社会体制。在这地方能够有一个基督教小学，对他们来是好像天堂，真的是这样。那么喜欢地来到学校，那有老师们的爱，然后有校长亲身的关爱，然后我们看到实在是从个人到社会到家庭到社会都在改变。所以这三年来我们先接受这个大学，那也是神的恩典。以我们的机构的程度是没办法去接受一个大学，无论是经济或是人力都不够，但是神就会这样感动我们。当中先有一个洪世周牧师，他去那里跟杨家善长老同工四年，他回来孩子要上学回来了，但是他的心还是常常关心这个地区。有一天上班，他说：“周牧师，大学要关掉了。”我怎么会因为这句话来引起我这么大的负担？说这大学不能关，因为我有一个信念：神不会感动一个人做一半的工作，你同意吗？一定要有人要持续下去。但杨家上长老经过好几年到处拜访，没有人敢去接，实在是太困难的工作，有庞大的经济，一年要四五十万美金。但是神就让我回口说这大学不能关。我非常感恩我的董事们，他们实在跟我一起走信心的道路。像今天主持的这个 George Hong 或是我们的曾长老都是这样，我们还有好多董事，
所以我去请示董事们说，我是否可以去了解到底真的会关掉吗？他们说 OK。 所以我一生不会忘记的几个场面，其中一个就是我站在临终的杨家善长老的床边，我问他，杨长老真的会关掉吗？他说没办法。他的董事会主席刚刚的 Butch 硬撑了两年，因为杨长老病了两年，硬撑了两年，每年拿$200,000自己的退息金一直放进去，每年去4到5次，去到他自己不好意思，每次要去问太太说我还可以去吗，太太是这样的 support， 去你就是去。可惜他今年过世了，但是他的一生实在对我们认识他的人是这样的感动，真的，一个 engineer 能够跟杨家善长老做这些年入，而且他过世以后他承担起来，他也不愿意看到被关，但是最后他也撑不下去了，就这样决定要关。神竟然会用一句话感动我，同工们、董事们，我回来报告。杨长老最后说一句话：纵使我请你们的普世来接，已经讲了这么久，你们肯吗？我说我们要祷告，今天来就是要进一步的了解。我们知道不能关，但不知道怎么接，怎么庞大。所以他就现场叫他妻子拿一张纸来写，他说我希望把我所有事工交给普世丰盛生命中心，希望他们能来接。回来当然经过很多的祷告，也邀请他们的董事会过来，大家那一天是在这里开会的。结识的时候，来的时候他们多半还是穆斯林，因为校长、老师、教务长都是穆斯林，只有一位宣教士是基督徒。但是我要求他们说，我们全体站立祷告，我们就牵着手，那一幕也留在我的脑中，那好像一个预警，将来这些穆斯林也会成为祷告的人。所以每次我看到我们的董事们这么尽心尽力，实在是无话可说。还有我们的支持者，没有支持者哪里一下子一年要多40-50万，哪里来啊？但是神实在是施下恩典的神，他就会感动人。神当时给我就说，你去邀200个一年$2,000，邀40个一年10,000的，邀4个一年100,000的，这样你就不必每年在那里跑这个金钱的缺乏。所以恩典是说不完的，今天神的恩典不会只有停在我们身上，还要留下去，更多的恩典要临到人。为什么说这个是特权呢？因为是我们与神同工，这个叫特权。 It's a privilege to workwith God， 神邀请我们，我们是不配的，但神邀请我们来做他的同工，跟他一起做。那跟他一起做，我们就经历什么？经历他在做，他的大能、他的大爱，就通过我们来流到的世界上的人。所以这种特权呢，就不会成为我们的重担。It's given by God.Trust us， 信任我们，把这个特权交给我们。所以我常常说，胡适只要喜乐哦，那不要烦恼，就告诉他，我假如要讲这个经过的奇妙哦，神的金钱的供应实在是讲不完。这整地区，像今天我们希望能够在每个学校给他们一个体育馆，那第二种是体育场。那我们已经有完成一个体育馆，正在盖第二个。那每个体育馆都要差不多$180,000，
然后体育场就便宜20000。所以去年的参会我们募到了，有一个人他就说我奉献一个体育馆，像这样我们目标还有，所以成为他们的文化中心、社会中心，他们就在那里，我们就有机会接触村民。那孩子们也冬天没地方去，就这个体育馆就成为他们的集中的地方。所以神的恩典说不完，你不能想象上帝竟然会行大事呢。有一个人奉献，一对夫妻这么爱主，奉献200万要为他们盖一个上课的教育大楼。这个怎么会想到啊？因为真的杨家山长老经理到现在没有像样的楼了，都是平房那个租的，然后有些是破烂不能够再上课的。但神会行其事到这种程度，去年的我们开小型餐会，像这种小型餐会，也有一个人说我有一笔钱要奉献，你需要盖什么吗？我说你的钱是大笔的还是小笔的？我先问这一句知道这个 project 是什么。他说大的，我也在台湾奉献过一个大楼。我说哦，那好，我们有大楼。我说我们需要四舍，因为四舍可以直接接触学生传福音，跟他们住在一起，有老师牧师进去。所以他说好了，一个宿舍，他问我要多少钱，我说我也不知道，可能最少要100万吧。他说没问题，你看上帝是不是行其事？真的太感动了，真的太感动神的作为。所以我非常鼓励我们能够，你不要成为只有你奉献，你要成为那个 mover， 可以动别人也来参与。你一个人成为邀十个，你就动了十个人的力量，这力量就大了。所以上帝既然给我们这个特权，我们每天喜乐地说，主啊，我是跟你同工的，你负责哦，我是只是仆人，你负责，就这样。所以我有一个特点，就是不会烦恼。那看到我的人都会笑说，詹姆斯，你的头破一个洞，你知道吗？说什么意思叫做破一个洞？他说因为你不会思考你接这个东西的严重性到怎么样，那个钱要从哪里来。我就笑笑说可能有吧，但是呢没关系，因为经历神是很兴奋的，破洞也会变成高山。You know, it's so wonderful to experience God。 像这个林教授，他是教授，但是因为有负担，他做了很多洞的工作，他动了很多人来参与这个支持。那今天我们特别请他来就是这样，他也成为杨家山长老那个 CASA 董事会里面的很好的顾问，帮助他们。所以每一个地方我们都要看到神动了人来做他的同工。最后我也说是机会，你说穆斯林的地方全世界目前只有中亚最开放，有五个国家，我们的目标已经定好，神啊，五个国家都要进去。那希望更多的教会机构起来成为 partnership， 你来这个国家好不好？你来这个国家好不好？你来经历神，这是一个机会。甚至连我们的基督教小学现在要去 renew 这个 license， 有的就不给你了。所以慢慢你可以看到说，将来可能连基督教这个名字都不能放，但我们的内容只要我们的人进去，我们还是可以做工。所以我真是呼召许多人哦，真是你假如还有机会就到这个地方去经历神，半年也好一年也好，我们需要各种的，目前非常需要基督教的基督徒的教授，还有校长，还有经营的人，更多带着生命进去的人，我们将看见从中亚到其他国家到世界，神还给我们开一个门，留一个地方，使我们从那里可以扩展。但愿神得到最高的荣耀。我们来祷告。天父，
我们感谢你，今天我们经历这么多的奇妙的事情，谢谢你给我们恩典，谢谢你给我们的特权，谢谢你给我们的机会，愿你的圣灵继续重工在你所交代的事工，能看见你的荣耀临到这个地方，看见圣灵大大做工。我们的困难交给你，求你为我们预备所需要的，更多人知道这种机会是多么的宝贝，愿意进来成为神的同工。祝福我们今天来以及在外面 online 听的人，每个人有带的圣灵给我们的感动来行动。祷告奉主的名，阿们。我们现在来到这个祷告的时间，我们也希望大家有这个机会来回应上帝在我们当中的呼召。今天的节目已经有很多的讲员或者说我们的 video 都已经讲了很多我们在当地的国家在吉尔吉斯，特别是在这个中小学这个部分的见证所以我就不需要再重复很多。那我在这边稍微提示一下，就是说我们在奉献的事情上，各位有一点参考哈。那刚刚这个周牧师已经有跟这个我们的 Tom 都有提到说，我们现在在盖这个小学的这个体育场哈，体育馆或体育场哈，都需要经费。那刚刚牧师有提到18万或16万根据学校的大小不一样哈。那我自己去年从神学院那边转到这边来工作哈，然后才知道说这边的物价哈，这边的房价实在不是这不是我们一般人能够想象的。你想看一个16万的经费，可以让200-300个孩子的一年都能够使用哈，这真是一个很大很大的恩典哈。那我们在美国很舒服哈，我们的学校都已经盖得很好了，但是我们想想看在远在吉尔吉斯的小朋友们，特别是我们基督教的中小学，他们是需要这样的一个 facility， 所以请大家在这方面如果有感动的话可以考虑哈。那你也不必要说我一个人就要扛一个学校或许上帝给你的感动是四分之一，是八分之一，是16分之一都可以哈。只要我们在这个事工上有份上帝都会祝福，因为上帝是喜悦我们一个甘心奉献的心。我们有这个60块钱每个月支持一个小学哈，小学生的这样的一个 program 哈，就是一年720块哈，你可以支持一个小学生他的这个教育补助哈。我知道在我的朋友的当中有很多人或者在网上的朋友们，很多人都已经参加这个哈，这是一个 entry level 哈，就是你可以一年用720块来支持一个小孩子他们的这个教育的这个经费哈。然后我们也列了一些可以给各位参考，就是你可以支持一个班或支持一个一个学校那刚刚或许有些人没有听清楚，就是说我们在吉尔吉斯有 senior division 跟 junior division， senior 就是 IUCA 就是信雅国际大学信雅国际大学每年的经费大概是50万，然后我们中小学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的 CASA 的这个部分大概也是50万，所以我们一年必须要在为中亚的教育施工所必须要筹款的目标是$100,000哈，所以这对我们刚刚我们周牧师也讲，我们 we are not ready， 但是上帝的呼召临到，我们就是要必须要勇敢的走上去哈哈，所以我们一起来在完成这个已经开始在杨家善长老跟他的同工跟 Butch 他们所已经开始的事工。让我们不胆怯，让我们也不退缩我们能够迎接我们这个 generation 应该承担的这个部分好。所以我们现在大概有几分钟的时间让各位思考一下如果您今天方便的话，愿意奉献的话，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稍微拨一点时间我们来写我们的支票或怎么样当你写完的时候你稍微举一下手，我们的同工会在后面看到你的手会把那个奉献带到你面前，你就可以投下去如果说你在这个时候写不完或者说可能还有其他的考量，你愿意在结束以后到外面去投在奉献箱里面都可以Either way is fine 我们希望说那在这个看直播的弟兄姐妹也可以我们这个奉献的办法在下面有一些奉献的办法，用支票或是用wire transfer 各方面我们都有
不同的途径哈、啊，我相信啊，我们的说明都是很清楚。如果还有什么问题的话，请大家随时跟我联络哈、啊。我是 Steven 啊 ，Steve 啊，吴锡安啊，所以我们都很愿意啊，在啊这个事情上跟各位一起同工。好，我们现在安静大概两分钟的时间，让各位啊为这个事情来祷告。我们也安静在神的面前，谢谢。好，我们啊节目已经啊接近尾声，行，我们先做一个奉献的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聚集在一起。我们今天来到主你的面前，绝非是偶然的，因为是主你自己的呼召，在我们每个人心中放下这样的一个感动，让我们在主你的面前能够啊做一个啊听主你声音。愿意啊帮助主你事工的人，因为我们的奉献每一分钱每一个心意每一个祷告都来到主你的面前啊，我们谢谢主你。我们看到普世丰盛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同工，我们的周牧师，我们的董事会的成员啊，我们的那么多的同工，包括在外面的宣教士、啊、真的是啊不管啊是在白天或晚上，我们都献上许多的辛劳，许多的祷告啊，许多的关怀啊，许多的拜访，这些事情都做在主你自己的身上，因为主你应许我们将这些事情做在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主你自己的身上。所以我们在吉尔吉斯，在中亚这个国家，我们知道说主有你自己美好的心意，借着我们的奉献，借着我们的关怀，借着我们去短宣，借着我们在那边临场的帮助，主啊，你要在这个国家，在这个地区兴起主你自己的事工。主啊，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有限，我们能够看到的就只有那么一点点，但是主你有全盘的计划，主你从杨家善长老开始以后的发展都在主你的计划之中，求主你自己来帮助，来祝福这样的一个事工，也祝福今天来到我们的当中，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给他们有一个平静安稳的心，知道说在这样的事工的当中所投入的每一分钱，每一个计划，每一个心思，每一个祷告，都会得到主你啊
的垂爱的祝福。谢谢主你听我们的祷告，不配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祈求， Amen。Thank you.